这是一台那个暖风的浴霸，它这个什么都正常，吹风、换气、加热都正常，但是就是这个吹风的时候啊，声音特别大，就是加热的时候这个风扇声音特别大。这边是排风，它是2个风扇，这个是没有问题的，换气是正常的。然后这个吹风啊，这个电机一开声音特别大，我们来听一下啊。就这种声音很大，然后开一会呢，它就好了。现在把这个拆开来看一下，可以了，这个盖子可以拿掉了，拆开来了。这边是一个电机，这个电机也正常，主要是这个电机响。这个电机要拆的话还有点麻烦了，需要把这个组件给它拆下来。这样的话，这一个整个制热模组就可以拿出来了，看，就这样子的。像这种响的话，应该是缺油了啊，需要把这个电机给它拆了。拆了以后给它加油。这个东西就不全拆了，全拆的话有点费劲，然后拆不好啊，拆坏掉了，那问题就搞大了。这个铝叶子容易变形啊，直接在这个缝隙这边给它加油就行了。把前面那个竹套也给它加上油，把油加到这个缝隙里面去就行了，加到这个里面了。这里面它是有那个吸油的海绵，加的时候要慢一点，加多了它会滴出来的，让它慢慢吸。这个棉啊是吸油的，它是一种也不是海绵，它是一种像棉之类的东西。这个你把油滴进去啊，它会吸在里面，吸在里面它会保持一段时间的。主要这个是取暖的，所以说它耗的特别快。现在这个电机给它装起来了，开机听一下啊，声音还是这么大啊，就启动了一小会儿，启动一小会儿有那么大的声音，然后就好了，说明这个加油解决不了问题，那就是需要换电机了，不能因为这一点噪音换电机啊。所以说这个机器啊，就是白整了啊，白整一场，没修好，等一下把它装起来了，复原。这个折腾一下要花那么长时间，所以说这个修电器啊，真的有的时候说不清楚。客户认为是小问题，结果呢，你查下来啊，还是个大问题。好了，本期视频就给大家分享到这儿了吧，这个修电器也就这样了。喜欢我的朋友请记得